底盘电池磕到了石头，仔细一瞅，外形都凹进去了。你心疼的找到 4S 店和保险公司，但迎接你的只有一句换个壳就行。你千万别觉得占了便宜，你要是敢点这个头，你就彻底掉进了他们联手挖掉的万丈深渊。稍微懂点电车内幕的汽车老炮都知道，新能源车只要电池包有过任何拆修记录，不管多轻微，厂家的终身质保当场作废，你的车瞬间贬值好几万。今天不跟你扯虚的法律条文，教你一招老手压箱底的维权绝活，去定损时直接甩出2个保险公司死都不敢接招的致命提问，把1.2万的倒霉拆修硬生生变成22万，全额全损，到手直接提新车。稍微懂点电车内幕，摸过新能源车底部的汽车老炮都知道，新能源车跟以前的燃油车完全是2个物种。燃油车发动机、变速箱坏了，大修一下，只要手艺好还能走得开，顶多二手车点值。但电车的核心命脉全部在那块大电池上。现在几乎所有新能源大厂在卖车的时候都会送你一个新的极其诱人的福利，叫3电终身质保。但在这个终身质保的代码条款里，厂家死死的卡着几条免责底线，其中最严厉的一条就是只要电池包有过任何场外非原装拆卸、第三方维修或者事故拆修记录，厂家的终身质保当场宣布作废。你想想，4电和保险公司虽然给你换了个外壳，但这就属于事故拆修，哪怕是用4电的原厂外壳，在厂家的全国联网系统里，你这辆车的电池已经被打上了事故拆解的钢印。等过2年，你开着发现续航断崖式下跌，或者电池出了其他非人为的质量问题，你开回厂家要求免费索赔换电池，厂家客服拿着电脑一查，冷冰冰的告诉你，对不起，您的电池包在某年某月有过拆修记录，不符合终身质保条件，请自费购买。一块新电池10多万，这时候你去找当时的4电或者保险公司，他们早就把皮球踢得无影无踪了。不仅如此，当你以后想把这车卖进二手车市场，车商拿着检测仪一测，发现电池拆修过，没有了原厂终身质保，当场就把你的车打入冷宫。原本值10万的车，连5万块都开不出来，你活生生亏掉好几万。那遇到这种底盘磕碰、外壳变形的倒霉事，咱们到底该怎么治？我教你一招压箱底的硬核维权绝活，2个问题足矣。第一个问题，你问理赔员，你现在既然定损为换外壳维修，那么请你代表保险公司给我出具一份盖有公章的官方书面承诺书，承诺书里必须写明，由于这次事故导致的电池包拆修，如果在后期导致厂家的3电终身质保作废，那么以后这块电池发生任何质量问题、故障或者老化需要更换，所有的费用由你们保险公司全额承担。这一问直接就戳到了理赔员的死穴上。你要明白，理赔员手里的权利顶多就是批个1、2万的维修费，他要是敢签这份涉及后续10几万甚至几十年无限期责任的承诺书，他明天就得被总公司开出卷铺盖走人，他绝对不敢签。他只要不签，他的换壳维修方案在法理上就站不住脚，因为他无法保证客户的合法财产权益不受后续损失。接着你别给他喘息的机会，反手甩出第2个致命提问。这次你转过头问4电的经理和理赔员，电池包外壳是国家规定的极高等级的安全防护件，现在它已经发生物理变形，说明它承受过剧烈的撞击。你们现在只凭肉眼看，没有任何一家具备国家资质的第三方权威检测机构出具的电芯内部无任何微小内部损伤、无热失控、安全隐患的检测报告。如果你们硬要切开或者拆开外壳维修，万一内部的锂电池因为这次撞击产生结构微损，在半年或者1年后，在高速公路上跑着突然发生热失控自燃，导致车毁人亡，这个重大安全事故的刑事责任和民事赔偿责任由你们4电和保险公司谁来全额承担？这2个问题一出来，刚才还跟你称兄道弟、极力劝你省钱的经理和理赔员，脸色绝对当场变得煞白，冷汗都能顺着脖子流下来。电车自燃的威力大家都见识过，谁也不敢拿自己的前途和身家性命去赌这一个轻微变形。开新能源车别去信那些伪慈悲的贴心建议，在商言商，保险公司想的是怎么少赔钱，4电想的是怎么赚工时费。只有你自己的命和钱包是你自己的。了解了底盘磕碰背后的这个利益底库，下次遇到这种事儿，把录音机打开，按老炮说的这2个问题甩过去，稳稳的拿回属于你自己的22万。夏天开车这几点不注意，轻则车毁，重则车亡。这真不是跟你在这危言耸听。入伏以后的太阳有多毒，车里的人最清楚。大热天在太阳底下一晒，封闭的车厢就是一个天然的保温高压锅，里面的温度轻轻松松就能摸到70度。这时候你平时那些不以为意的小动作，全都会变成要命的定时炸弹。第一条禁忌，也是很多女车主最容易踩的雷，就是打死都不要在仪表台上放玻璃香水座、打火机或者充电宝。很多人觉得车里有异味，买个亮晶晶的玻璃香水瓶放在前挡风玻璃下面，看着挺精致，但在高温暴晒下，那个圆弧形的玻璃瓶在阳光照射下会形成一个完美的凸透镜，它会把太阳光
聚焦在座椅或者仪表台上，焦点温度能瞬间飙到几百度，直接把内饰点燃引起自燃。而打火机和充电宝更不用说了，里面的液态丁烷和锂电池在超过60度的高温下会产生恐怖的高压，撑不住了就是当场爆炸。我以前处理过一个车险理赔，车主就因为在中央扶手箱放了个2块钱的打火机，暴晒1下午，直接把前风挡炸碎，整个仪表台烧成了黑炭。保险公司查明原因后，1分钱都不赔。第二，车里喝剩下的瓶装矿泉水千万别放在阳光能直射的地方，这道理和香水瓶一样，塑料瓶里的水在特定角度下也会聚焦阳光，引燃内饰，而且在70度的高温焖烤下，塑料瓶本身的有害物质会大量溶进水里，你转头再把这瓶水喝下去，那跟慢性服毒没有任何区别。第三，去加油站加油，千万别由着性子非要加到跳枪再凑个整。夏天地面温度高，燃油受热膨胀系数大，如果你把油箱塞得太满，汽油膨胀之后就会顺着碳罐管路一路溢出来。这时候要是遇到路面暴晒产生的静电或者排气管的高温，整辆车分分钟在加油站里化身火球。听老炮的，夏天加油加到8、9成满或者跳枪就收手，留出足够的膨胀空间。第四，发动机冷却液少了，打死都不能图省事，往里加自来水。夏天是发动机开锅的高发期，很多车主一看副水箱缺水了，顺手就拧开瓶盖往里灌大半瓶自来水，这一下你就把整锅冷却液给废了。自来水的沸点只有100度，而专业的防冻冷却液沸点在110度以上。更要命的是，自来水在高温下会在发动机内部的水道里产生大量水垢，把密密麻麻的散热水网死死堵住。用不了几天，你开着空调爬个坡，发动机温度直接爆表开锅，气缸垫当场烧蚀变形，发动机直接报废，几万块钱瞬间打了水漂。第五，就是前面重点警告的，暴雨天开高速坚决禁用定速巡航或自适应巡航。夏天雷阵雨说来就来，高速公路上极易形成积水，当你挂着定速巡航以100公里的时速冲进积水时，车轮会瞬间发生水滑，失去抓地力。这时候人类司机的本能是松油门收油，但行车电脑可没那么聪明，电脑只检测到车速，因为水的阻力突然下降了，它为了死板的维持你设定的时速，会误以为是在爬陡坡，从而在车轮打滑失控的紧要关头，突然疯狂的帮你补油门，大脚给油，这就相当于在结冰的路面上猛踩油门，车辆会瞬间发生严重的侧滑、甩尾，直接把你和一车人狠狠地拍在护栏或者大货车底下。第六，烈日暴晒了1下午的车，上车千万别立刻拉满冷风关窗走人，这时候车里的甲醛、苯等致癌气体浓度是平时的几十倍，而且热气根本散不出去。正确的做法是把副驾驶的车窗摇下来，然后把主驾驶的车门用力开关个4、5次，利用拉风箱的原理把车里的有毒热气先扇出去。上车开动后，先打开4门车窗，开外循环吹2分钟，等热气散得差不多了，再关窗开内循环，这样空调制冷不仅快，而且绝对不会吸进一身毒气。第七，长时间停在室外的车，开走前必须花10秒钟绕车一圈，看看轮胎和车底下。夏天的流浪猫狗为了躲避滚烫的柏油马路，最喜欢钻进清凉的车底或者趴在轮胎上面乘凉。你要是上车拔腿就走，不仅可能造下杀孽，有些小动物受到惊吓卡在刹车盘或者皮带仓里，车子一发动，当场就能扯断你的发动机、皮带或者卡死刹车。夏天用车拼的不是谁的空调凉得快，也不是谁在路上开得猛，拼的是谁能躲过这些现代工业在极端高温下的物理硬伤。收起你的侥幸心理，把这7个保命的禁忌死死记在脑子里，才是真正对自己和家人负责的硬核老司机。